想象拥着你一直飞到天边去。哎呀，我现在觉得又刺激又害怕又开心又幸福，只是我现在好担心。啊，你不要担心，我们好好享受这一刻吧。真的是一个千金难买的机会啊。哎呀，好久没有这样变得勇敢了，好久没有像今天这样子飞奔过。喜欢你太多太多。我也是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清楚。我也是。我，你有多少爱我，我就有多少爱你。不不，我甚至比你更多。你不可能比我多，因为我已经满了。如果你满出来的话，那么我就飞出来了。我们好好享受这一刻吧。都唱到开演唱会了，不棍阿贝，而且你现在很行嘛，现在随身携带这种照片，我知道现在这个票房很好，但是你也不用这样随身携带一直到处炫耀吧。哼，我随便演一部电影都比你过去演那几部电影加起来票房还要高。请小心，反正我说我出去了，全校都把我当成笑话。好啊，我从决定就从现在开始把你忘得一干二净。好啊，有种你就把我忘得一干二净啊。反正我已经看清楚你了，我上大学之后我一定要找一个比你好100倍10000倍的人。你去找啊。当然好啊。反正我以后跟你一点关系也没有。反正我以后就是跟你一点关系也没有。怎么样？现在有关系了吧？有关系，有关系。我告诉你，对不起，你喜欢的人是我，你不可以喜欢别人。你一直那么有自信，平常不怕说出口，但在你身边时候突然感觉好害羞。 Boy you make me so shy every time you walk by， 怎么我会变这样，身体不听我的，总能有过这感觉，情绪失去控制。不要再唱了，崩溃起来了。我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，但是我喜欢。我还是想谢谢你这么经常的去照顾我爸妈。这也是应该的啊，也不是说离了婚了就应该跟爸妈变成陌生人吧。可是你跟我，我们两个却变成陌生人了。这一年来我想了很多，你曾经问过我结婚10年算什么，我现在就可以回答你，这10年是我人生中最幸福的时光。我怎么能够说出我不爱你呢？我怎么能够伤害你？安贞，我不祈求你的原谅，但你可以让我弥补你吗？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我真的很希望用我剩余的时间去换取一天，不是那么特别的一天，是平凡的一天。只要拥有这一天，我觉得就算我死掉了，我也想要回到那一天。可是瑞凡，我回不去了。
原来你在这啊！我们一起回家吗？抱歉抱歉，我不是故意要偷看你的，但是这个画面实在是太美了。谁？我从来没有看过如此完美无瑕的身体，完美无瑕的女人，美女姐姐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们就一起泡吧。等一下，在你进来之前，你要不要仔细看一下？啊，美女姐姐，哎，你们干什么东西呢？你们这些臭淫贼！你妈妈没有告诉你说不可以偷看女孩子洗澡吗？哎，走开，走开！美女姐姐，原来你会武功啊！刚刚那一招是我们代代相传的立世刀神功。你们这些双明，竟敢偷看我洗澡，我就关你们的脸，关你们的车子，关你们的身体，他们需要揍开你。他偷看我洗澡，而你，你这个双明，我，你不要再叫我美女姐姐了，我是 model 明星。你就是因为什么双，才会眼睛不好，在接奖的时候走楼梯去撞到头。可是等一下，啊 model 明星，你刚刚在表演那个类似刀神功的时候，我有给你赏星星啊，我有给你赏300颗星星。真的吗？嗯，谢谢谢谢，对不起对不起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代表我跟这个 model 明星很有缘分。对，如果我们还有缘分再相遇的话，我想那个缘分应该就在我们的手掌心，因为你是 model 明星。你过来这里了。雪茹，你再撑一下，我还要你的星星。师爷，你别苦着脸，我走之前我不想看到你这张脸，拜托你再笑一下。其实我好害怕，我好害怕我自己跟死在这里。不，我不许你死。我知道你的膝盖很痛，但是马桶明星不准你死，我们要撑下去啊！我死了之后，他会有很多的酸民攻击你，人家叫你点什么歌，你就要唱什么歌；叫你跳舞，你就要跳什么舞，知道吗？虽然说少了我的星星之后，你还有很多星星可以拿，你要撑下去啊！太难了，我赚钱容易吗？工资要做哪里？你的星星是给的最多的，我这一辈子忘不了你了，我要你的星星。跟你说个好消息哦，我又搞对象了。北京人吧？不是，有房子吧？没有，我这次交男朋友，他挺年轻的，就是工作有些不稳定，是吧？可是长得还行。你疯了？你要养他？那有老婆的骗子跑到我店里给我骂了一顿，说你把人给狠狠揍了一顿，是吗？没有，他来买碟，我来。我说你就愿不愿意给我什么上拳碧落下什么捉鳖的？上九天揽月，田五羊捉鳖。不是，像我这么优秀的，你过了这个村没这个店哦。放下去一下下就好。